不结根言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藏里听说得，六般神明空不空？一颗眼光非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。近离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周月真莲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内盘骨。调苦神清风至高，茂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则生贫道不贫，贫则生常披于何？道则心常无假真，无假真用无尽，地物应尽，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谢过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似云甘露，消疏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榜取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岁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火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枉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入了无生，遗珠融入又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事历尽倦还醉，稍得来生不如意。尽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逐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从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股金环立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现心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影现中。一颗眼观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怯天魔胆。
正法雷菊华骨，不持云须洒甘露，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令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鱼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，一切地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若当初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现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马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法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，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教着稀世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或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妄本空。有无记者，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变妄切即真，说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果难调制。气顺眼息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除却瓦定瓦瘁。坐在心，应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。亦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没沾鳞，无杂术，欲密深审思之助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朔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甘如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悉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请顿成佛，非则善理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灌经纶，分别名相不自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诸劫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歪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执着为业忘事功，跟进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积逢往善不能参，
即欲一王争得财，再欲行禅之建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已今在。狮之火无畏缩，身皆萌动顽皮蛋。子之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幻银煞，玻璃真光真最洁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持感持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魂骨翠身为执着，一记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结此如一珠，信说之者皆相应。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佛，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殿佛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悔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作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水见螳螂能拒测。大象不游于土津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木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捉元显画在古宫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应有笑抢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金莲去烧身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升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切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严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旗照旗追日月，头顶森罗驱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400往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宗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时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
此令三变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洪文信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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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今天